妈妈，弟弟，我们来了。快下来，我们来玩滑板比赛。比赛开始。妈妈，我们一起用力滑。宝贝加油！哇，姐姐和爸爸滑得好快呀，他们超过我们了。姐姐你别得意，我来想个办法。喂，有了，我在滑板上装个气球，这样我们就会滑起来很轻松。哈哈，姐姐，我们超过你们了。爸爸，你看，他们在滑板上装了气球，滑得好快呀。我们也来学他们吧。我觉得装上这个帆一定比他们滑得更快。你需要再装一个风扇。对，装上这个风扇，我们就不需要用手滑了。赶紧启动试试。成功了，我们的滑板滑得好快呀。哎呀，糟糕，我们的气球没气了。耶，我们又超过你们了。